的爱车有出现怪声音吗？出现怪声音，你要先判断从哪里传出来声音。比方从刹车传出怪声音，方向盘啊，或者是正在开的时候会有怪声音，雨刷怪声音，我觉得这还相对比较简单。然后排气管这个啦，很多人说为什么我一启动引擎就有怪声音，就哔哔哔的，都是的。这个最常引擎发动的时候，尤其早上一发起来，叽，哎呦喂呀，受不了！整个停车场被气笑，对，心情都变差了。对，叽，然后你又没办法熄火，也不是办法发现积个1-2分钟，引擎热起来就好了那尤其是当然了，这个也不是什么难事啊，越老的车一定越容易发生嘛，对不对？好，那也不是说老旧的问题，而是说呢，一些比较老旧的车子呢，它的设计上还的确比较落伍一点。我今天特别带这个看起来很有复古味的有看起来是很陈旧，都生锈成这样，有够复古哈。对，其实那机机声主要就来自于皮带啦。那以前早期的时候叫 V 型，你看这样侧面看，你看这轨道里面这是不是一个 V？ 对，我们这样看它是个 V 嘛，好，一个 V 嘛。V 进去嘛，对不对？所以皮带呢也是 V 型的，就挂上去。V 型皮带，对，就这样挂上去。挂上去之后就会驱动，对不对？对。那驱动之后呢，当然又必须要有一定的紧度嘛。对。像这种挂 V 型皮带的车子呢，它这个紧度都是有个机械式的。这个喜欢 DIY 问奖朋友就很开心。这个地方真的可以啊，拿一个10号扳手转，皮带哔越逼越近。可以左3圈，右3圈。上面这2圈。这个倒不是左3右3圈。这是什么？因为是顺时针转紧，逆时针转松，一定是紧的问题。对，一定是越转越紧嘛。紧到呢，一般师傅都会说啊，大概手压大概上下有1公分的距离，大概是紧度 OK 了。但是我们想，为什么要 V 型呢？为什么？因为会磨损嘛，对不对？磨损之后还是一直往内靠嘛。对。所以呢，你锁一次紧度之后，可能开个3个月、半年，糟糕，又出声音了。因为你磨损了嘛。你磨损了嘛，对不对？又变太松，怎么办？问奖大哥又来，又开始顺时针又转紧了。那这样显然是一个耗时费工的一个事情。对呀。所以现在比较新款的车子呢，通常已经没有叽叽叫的声音了啦。是哦。但是一样一发动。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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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是心情很不漂亮。一样是皮带，怎么不是叽叽叫变嘎啦嘎啦呢？嘎啦。因为你看现在科技在进步，哇，皮带盘该是 V 型嘛，对，现在不是 V 了嘛，变这种扁平然后多轨式的，多轨型的压上去。好，那引擎我们这样看很简单嘛，这如果磨损的话会不会陷进去？不会嘛，它是平的嘛。对，问题就解决了。所以它就不会有说呢，越磨损就越凹进，然后松弛的问题。那旁边呢，它这种皮带一定是用这种比较先进的皮带盘。好，这种皮带张力器了不是皮带盘。这个张力器呢压在上面。对。然后呢，依照你磨耗或皮带久了还是有点松弛嘛它自动调整那个张力。哎呦，自动调整哦。对，所以那问奖大哥不开心了，不能 DIY 了，没事做了，没事做了。对，但是呢，这个部分还是有个问题啦。为什么现在皮带声音不是叽叽叽变嘎啦嘎啦呢？对呀，因为这一个叫张力器皮带舵轮因为你看长时间压在那里然后呢，以前是半年就给我调一次，现在没有，搞不好3年5年都不会出声音，都不会，所以这个东西会耗损。就这变成轴承，跟刚才奶哥提到一样是轴承的东西。轴承坏掉之后，里面钢珠就变成嘎啦嘎啦嘎啦的。是这样的。对，所以这是皮带的部分了。那刚才有提到刹车嘛，其实刹车我今天特别带给西来其实这个刹车呢，一般最常出现的是，比如说停红灯啊，或加油站啊，要加油的时候，一刹车，车快停止的时候，叽，加油站的那个打工的小弟头很痛，对不对？那个瞪你，对，头很痛。那一般这个会想就是说，是不是刹车皮要换啊？结果也是一样，抱怨又来了啊！我换了5组了，还是有出声音呢？怎么会这样呢？对呀，从日系品牌到国产品牌、德系品牌都一样呢。因为常常问题并不是出在刹车皮的问题，而是呢，你可能本身这个倒角呢不是合格的。我今天特别带这个游标卡尺来其实这个碟盘有一定的厚度的标准了但是呢，有时候呢，有些没有经验的那种技师丈量我替你量量看。煞有其事读数来，看起来没办法。游标卡尺莹婷不知道会不会看我们翻过来给观众看好了20吧？是不是啊，观众朋友？这个是只在20，所以是代表20吗？这应该是高中物理有教的游标卡尺国小数学，不好意思。20，安内刚丢，还是我老花看不到，当做你讲就对好了Anyway， 20公分。好，这量出来读数是对还是错？当然是错的嘛。因为你看我这样夹在哪里？我夹在外面这个凸起来的部分，而不是量在内沟的部分。陷阱题怎么可以这样子？所以就是2分。有些技师就是搞不清楚了，就是说其实这个碟盘可能已经过度磨损了。对，沟太深了，但是没有去换这个碟盘的话，你换几片这个刹车皮都是没有用的。原来是这样。对，那还有第二个，碟盘出问题。还有第二个呢。
你看这个刹车卡钳呢，除非说你是高档的那种什么双向式活塞那赞的那种，可能没这个问题。贵松松哎。但是一般这一种，你不要说啊，这都很便宜的车，没有呢。这条是 B&W M Power 呢。有 M Power。对啊，也是高级车哦。年纪大一点的 M Power。对啊，只是一般的车子还是用这种所谓单活塞的。你看它在夹的时候呢，其实活塞是会动的。对。整个会左右动的。那中间有个橡皮，你看有9色呢。有橡皮嘛哈？有看到。有防震垫嘛，对不对？有防震垫就会磨损，橡皮就会硬化。所以呢，当你发生这种怎么搞都搞不定的时候，不要想那么多，卡钳买一组新的，不要再浪费钱那边又搞刹车皮，又换碟盘，跟老板吵架。其实是卡钳它这个滑轨里面的那一个橡皮其实也硬化了。所以我现在讲都是很多在这个消费者修理的时候，可能方向误导之后呢，花了很多冤枉钱。对，度假公这几周是多少哈？这样皮带爱多少？皮带还好啦，因为皮带可以自己转嘛。对。但这个皮带本身不贵，大概800块、500块就有了。小 case 啊。对，但是科技是要花钱的嘛，你这个比较好嘛，对不对？高科技高代价对呀，那刚才讲这个自动张力器啊，其实你看这样一个弹性，它里面还有灌油，有避震呢。这一支呢2-3千块。那也还可以接受。也还可以接受哦。那工钱要收5000。啊！什么东西啊？没有，开玩笑，就是说，其实越先进的东西，它其实部件反而相对多。要我跟你讲，问讲每半年转一次，那根本一辈子不会坏，只是你常要转。但是呢，当你进入这种免保养系统的时候呢，轴承要钱，这个张力弹簧要钱，每一部分都是钱，最好能够事先去做处理比较好。那卡钳相对之下就比较便宜了。卡钳国产车大概在制品2-3千块吧。那可以了。对，进口车的话大概就破万元了。但是它通常都是在车子用的年纪比较大，8年、10年之后出现这种叽的声音。我重点是说，很多人花冤枉钱，对，在那边换碟盘，不如就换这个换刹车皮，其实就是卡钳本身已经老化了。追本溯源就是卡钳的问题啊，所以要搞清楚你车子是哪里出状况啊。美老再问一下，那车子其实发出叽叽叫的声音，何尝只是这些问题？其实还有可能很多因素嘛，像是哪些因素呢？一般来讲我们在看，这是一个全新的刹车碟盘啊，它的表面是非常平的，完全没有。这是全新的对，这个没有任何摩擦。对 ，brand new 很滑。通常如果说在新车的时候，当然没有我们所谓的异音问题，因为它出厂的时候一定是新的来令片加上新的碟盘，所以它上去之后是完全的光滑，那就是靠你施压之后。那我那边下波先好，对，好很滑。那但是你可以仔细看岁月催人老啊。一般来说，碟盘跟来令片结合的时候，它在这个旁边都会有一点点没有办法完全咬合的地方，没有办法完全会有一个小细缝，对，里面也会有，外侧也会有，对。那随着时间使用，当你一直在驾驶这部车的时候，来令片本身它会磨损，碟盘相对也会磨损，这边这一片就是已经有磨损过岁月的痕迹了。嗨呀，我们来看一下挂高。你看，来对看嘛，真的所以你看它这个来令片已经从这么厚变成这么薄了，也快磨到这个磨耗线了。那这个时候你磨在上面的时候，事实上它两侧是会有凹槽的。那一般来讲，外面我们在做维修的时候，很有可能客人他只是因为这个灯亮了，因为线已经磨断了，对，所以仪表板告诉你说，我们应该要换来令片了。可是事实上你等到进了工厂以后，如果说维修人员他并没有适当的跟你提出建议，一般来讲他直接拿新的来令片直接去套在旧的碟盘上，就会产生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它这两侧的边呢，会因为没有这么平整，而使得这个来令片的内外侧会跟碟盘的内外侧会磨在一起，这个时候就是它的一个异音会产生的地方。所以这也要注意，对不对？所以你看，如果你的师傅跟你说建议你换来令片，你也顺便问他说：“我碟盘还好吗？”是不是？对，应该是要问。而且一般来说的话，这一个新的碟盘大概是配2套来令片，等于说你用到第3套来令片的时候，应该是要连碟盘一起换。那有的时候可能会因为预算的问题，或者是说你希望先把来令片换掉，然后再来换碟盘的时候，通常在外面会有2种做法啦。一种就是我们先把这个来令片做倒角，把它能够跟碟盘相靠到，然后会产生异音的地方，先把它磨成像它原厂已经把这个地方都修边了，那我们就在这2侧做修边，这是一种。那另外一种就是直接把碟盘拿去车平。可以把它这个凸起来的地方去车平，那也不需要说去特别去想说，我到底要量说这个碟盘到底是要多厚可以车，多厚不能车。
一般来讲哦，仔细看这里，它这个新的碟盘上面它都会有一个磨耗线。哦，有哎哈，这个吗？好，来我让大家看一下，是这个吗？哦，就是在这个碟盘的两侧，它事实上它会先车掉一段。然后告诉你说，如果你的碟盘已经往内缩到这个地方平了，就是这个磨耗线我都平了，对，那就直接换新的。哦，你就不要再想再省了，因为你如果说这个时候再拿去送去磨的话，有可能因为它太薄，你反而会产生危险。哦，这个跟我刚才讲是有点类似的哈，就是说。你现在如果说你看整个侧面的话，你说还很远呐，对啊，不对哦，就跟我刚才讲那个油标卡尺1/40一样，你只看到外缘，你要看内缘，如果等。水平画出来是不是到达这个位置？因为它已经被它磨凹了啦，你以为外面都没事儿，其实里面已经这么平了。所以通常是去那个看法店做那个整平的时候，它切削整个切出来之后。没有到达这一点才是精准的哦。这常常这个是个误区，不要自己用肉眼以为自己就是什么超级技师。那一般来说的话，如果是在正常的量产车上面，通常这个复合纤维的都不会有声音的。可是有的时候，因为车主可能到外面汽车百货或者什么地方，他去换来令片的时候。可能要先跟店家先沟通清楚，这个来令片上去会不会有异音？因为有的来令片它本身可能因为金属材质成分比较高，对，它是一踩就是一定会有声音的。哦，所以你要先跟他讲清楚，我不要有任何声音。如果说你已经沟通过了，我现在要的就是我跟原厂一样是没有声音的，那装上去排除掉这些吃钩问题的时候还会有声音，那你就麻烦店家一直换到没有声音为止。哦，可以这样子哦，应该是要这样子。哦，这一招还蛮重要的哈，对，因为你都花钱了，对不对？不要再换回去之后又有声音。还有一个问题啊，黄金大灾问德哥，有人说哦，奇怪，我就是在停车，然后方向盘到底，来，德哥来，方向盘到底的时候，突然间滴的声音出来，哎，那是出了什么状况啊？我要检查哪里呢？其实啊，我们方向机有一个泵谱。就是这个，对，就是这个啊。它医生写爱加油哎，所以我们会有方向机油。那通常大家会去检查刹车油、检查机油，会忘记方向机油。哦，对，那而且方向机还有个皮带，就是这个皮带。那有皮带，像刚刚庞德哥提到的，有皮带其实它就有时候台湾潮湿，它就容易会产生叽叽的声音。但是泵谱如果没有油，它没办法做动，它的声音不是叽叽，它是乖乖。哦，对，你这样转的时候，因为它要做动，可不可以再模仿像一点？到底是什么声音？因为跟他说我乖这样。所以那个还蛮难形容，因为它是橡皮有点像橡皮摩擦那种声音。哦，反正不是叽叽声，你就要注意，可能就是在方向机油的地方。那如果说你还是没办法赶快给它补充油的话，通常我们在户外去玩，你真的买不到，你可以去像有的中油加油站，它有在卖变速箱油，你赶快买来补充，否则你一直转，它这个泵谱因为湿油它会故障，它故障以后有时候我们在开山路，它突然没有辅助作用，哎呦，变就安呢，尤其女生开会突然那你就可能只是往前冲，那反而危险，对。但是现在有个好处，就是现在很多国产车，包括像纳智捷，它都已经用电子马达，所以你就比较不用担心这个。哦，至少也不会叽叽，也不会乖乖。不会叽叽乖乖。对，就还蛮好。但是坏掉了，它会警示就对了。对，坏掉会警示，而且它也会调整力道，一样有那个辅助功能。哦，对。好，那如果我们有叽叽乖乖的声音的时候，乖乖的时候，我们就去给它换这一组，也不会花太多钱就对了。哦，这个不便宜，这个泵谱对，这拢爱贵亚班。贵了班哦，但是一定要换啊，一定要换，因为攸关嘛，对啊。对，好，那大家注意一下，出现这种奇怪的声音，真的要赶快处理。再休息一下，大家看看排气管出现放炮的声音，嘣嘣嘣，那是什么声音呢？马上回来。